魏凤和说，明年是中日邦交正常化50周年，双方应按照两国领导人达成的重要共识，提升战略互信，妥处矛盾分歧，实现合作共赢。中日防务部门应加强高层交往和务实合作，共同管控风险，防止矛盾升级，不断提升防务合作水平。岸信夫说，日方愿与中方克服疫情影响，加强战略沟通和危机管控，共同努力构建建设性的稳定的日中关系。